草屯形象相款的户型街，伫个实施的水道工程了后，路面重新铺设。不过，这一阵仔拄着落雨，路面就会变较坚固，连续发生民众塞车意外。县政府嘛特别进行说明会，依照林明景馆长的指示，以民众的安全为考量，再度甲店家来协商，决定先提升未固的效果。若是无够安全，就来重新铺设一般的店仔甲路面，赶紧恢复道路的安全。为了草屯形象相款和兴街路面重新铺设问题，县府干部处长会同着厂商再次出来听取店家意见，真侪位官员嘛到场来关心。县长表示，伫个开会实施下水道了后，路面重新铺设时阵，因为店家希望兼顾美观，所以采取着这种地面的设计。想不到拄着落雨，路面真滑，造成民众骑机车经过滑倒去。为了降低意外发生，妈妈上伫第一时间来做暂时快速处理。下雨天会跌倒，我们知道以后，我们马上在。因为要铺面处理嘛，无法紧啦吼，所以我们两边入口拢分别放上安全锥，还有一个跳动路面，已经做了大概五道的那种跳动路面来做一个暂时性，而且比较快速的处理啦。你那边抛除，然后要做粘着剂，也毋是一工有咋做的吼。县长指出，伫民众安全为第一考量之下，决定先提升着防止滑的效果。若是讲坡度改善，会马上来重新铺设着垫仔架。政府目前提出的是讲，阮两边留一米，啊，中六米的路，等于六米，阮抛除以后，予沥青，对，靠予迄个柏油啦吼，安尼就伊的树啊，系数都有够，就袂过种问题啦吼。啊，但是附近的住户的大部分意见是希望保留即卖的现况，就是压花地坪，但压地坪的前天条件不足嘛吼，啊，所以阮就讲，因为有迄个止滑剂，所以我们在这个礼拜，阮会来试迄个止滑剂。干部署强调，因会伫个即礼拜五进前完成着部分道路防止滑的测试，若是讲无够安全，会采取铺设垫仔架，赶紧来恢复着道路的安全。记者林明信采报道。